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今天我们还是聊 AI 啊，这也是眼前最火、最具争议性的话题。AI 呢，现在正以惊人的速度渗透进我们社会的方方面面。那么，一则来自于404 Media 新闻报道美国政府正在酝酿一个大动作，计划通过一个名为 AI.gov 的网站和 API 呢，那么在今年7月4号上线。它旨在利用人工智能加速政府创新。你比如说，我还真查这个域名确实早被注册了，但是.gov 这个域名你别演气给你也注册不了是吧？这个听起来是不是比较振奋人心一个更具智能、更高效的政府，听起来就跟这个科幻电影里边场景一样是吧？用 AI 来管理美国人，甚至来管理每一个人，这个场景是不是很熟悉我们很多人都看过不少的这个关于未来的 AI 管理人类的电影，从这个 iRobot 就我机器人这个里边试图保护人类走向极端，还有 The Matrix 黑客帝国里边被这个人类被机器奴役是吧？还有像 Her 这个就是他那个里边呢，就是AI 成了人类情感的寄托或者主宰。然而把这个404 Media 公布了美国政府的消息传开之后特别是在科技和公共管理领域发现这个公众的声音呢，并不是一边倒的叫好质疑、担忧甚至讽刺都有和这种乐观的展望交织到一起。今天呢，我们就来深入剖析一下这一股 AI 浪潮下政府的这个雄心壮志，以及社会的这种担心，以及我们作为吃瓜群众是吧，该如何理解这场关于未来的这个大变革。那首先我们来仔细看一下这篇报道，它揭示了美国政府的什么 AI 计划，以及这个政府如何这么急切的想用 AI。根据 Jason 科布勒的报道美国联邦政府呢正在紧锣密鼓的开发一个名为 AI.gv 的网站 API 预计呢将在7月4号就是这个具有特殊意义的美国国庆日上线。那核心目标呢就是利用人工智能加速政府创新。那这个报道中提下几个重要点，第一个就是中央枢纽就 AI.gov， 它似乎旨在呢成为一个集中的平台，把人工智能这种工具推广到政府各个机构。它不是说一个信息门户更可能是一个提供 AI 服务和分析的这种integrate 就是集成的平台。那么早期的版本显示把 API 与业界领先的 AI 模型集成，比如像 OpenAI 谷歌Anthropic 的产品甚至呢可能还会努力的整合现有的亚马逊的网络服务像 Bedrock 和 Meta 的Llama 的大模型表明政府它是希望汇聚美国当代最前沿的 AI 能力。那跟这个报道透露呢，这个平台将包含一部分分析的功能显示特定的政府团队它使用 AI 的程度。更重要的是呢，它暗示会推出一个 AI 聊天机器人并且由总务管理局就 GSA 它的技术转型部门来负责。那这个部门的负责人就是 Thomas Shed 就是前特斯拉的工程师他当然雄心勃勃了，他公开希望将政府的大部分工作都人工智能化。那报道中他引述了这个谢德的话他计划开发呢人工智能编码代理来为整个政府编写软件，并且利用 AI 来分析政府合同。这就清晰的指向了政府对 AI 的这种自动化重复性工作，还有提升数据分析能力、优化决策就这种进程的这种巨大的这种希望也好这种盼望也好，是吧？那从政府角度来看这个对 AI 的拥抱是可以理解的AI 技术在数据分析、自动化和决策多方面都是潜力巨大的。它可以帮助政府呢，比如说提升公共服务效率，自动化这些重复的工作是吧？缩短审批的流程，提升民众的这个办事体验。第二个呢，就是优化资源配置，利用大数据来进行预测，更精准的分配财政和人力资源。再一个就是增加国家竞争力，是吧？在这场全球性的这个技术竞赛中想保持领先地位，特别是在国防、科研和关键基础设施这些领域。那最后就是解决复杂性问题。
应用 AI 来应对气候变化、疾病预测和城市规划这些挑战。所以，这个政府决策者可能会认为啊，如果你不能积极的这个采纳和投资 AI，就可能在未来的国际竞争中落后啊，甚至无法有效的应对国内啊日益复杂的这种治理挑战。那这是一种基于效率和国家战略考量的所谓的进步主义态度。当然了，政府的雄心壮志它遭遇了社会现实以及我们新闻中提到的这个内部很多反对声音，就产生了让我们一些值得深思的这个方向。比如说我们分析的这个有很多评论说，政府对社会对政府这个举措它不是全部支持的充满了这种质疑和担忧。那这些评论它不是就是仅仅是讽刺或者辛辣，而且还有的是确实说到点上了。第一个就是 AI 泡沫论和过度炒作。很多评论对于这个事儿都流出对 AI 泡沫的这个担忧。那过去互联网时代，大家知道每一轮互联网的高潮出来都伴随着一片泡沫，是吧？大家觉得呀，这股 AI 浪潮是不是又一次被过度神化了呢？有一个评论者叫 Marshall Banana， 他就直言不讳地指出他说 Most AI is bullshit， 大多数 AI 都是胡扯所以他认为这不过是硅谷驱动的一场期望膨胀曲线，把 AI 宣传成包罗万象的这个万金油，结果呢是吸走了海量的资金和资源，最终只会导致产品和公司的失败。他甚至还悲观的预测政府把钱投进了 AI 领域，最后也只会便宜了那些骗子，根本不会产生任何的实际价值。就这种观点反映了部分人对于资本市场过度追捧新技术导致这种虚假繁荣的这个厌倦所以新闻中也提到谢德呢希望把政府的大部分工作人工智能化，这种激进的姿态本身就容易引发这种过度炒作的这种联想。第二个呢，担忧的是技术能力和可靠性的存疑。大家对 AI 本身的能力，特别是生成式 AI 是吧，它的可靠性也抱有很深的疑虑。这个报道里边提到AI 代理可能用于为整个政府编写软件，甚至分析政府合同。所以有一个网友叫 Stephen Smith， 他就直接的把生成式 AI称为 bullshit， 因为他constantly making mistakes with no promise that the mistakes will ever go away, just get harder to spot。就是他不断的犯错，而且这些错误呢，甚至没有消失的希望，只会变得更难发现。所以他就精准的指出了目前这个生成式 AI 的这个幻觉问题。他就看起来很流畅的生成内容，但是呢，它总是包含一些事实性的错误或者不准确的信息。而且随着模型变得越来越复杂，这些错误反而更难以识别。你试想一下，如果 AI 代理编写的这个代码有安全漏洞，或者分析政府合同得出了错误的结论，这就导致了巨大的风险。那新闻中也证实了这种担忧。政府雇员这些内部对谢德的计划反应是相当一致的负面并且指出人工智能无意中引入安全问题或者代码错误，或者建议终止关键合同的这种可能性。所以这种担忧就是基于技术本身的这个局限性，这也是许多技术专家或者使用者他们共同的感受。那第三点呢，就是政府的执行力和效能的这种讽刺，这就再深入一层了。有一些把评论就直接指向了政府自身的这个执行力和效率这种讽刺还是很深刻的。比如有一个叫Eric Jensen他就贡献了一个非常经典的梗。他说From the folks who cannot be bothered to understand COBOL, US government grade slop, outstanding, surely this will put us back on top。 所以连 COBOL 都懒得去理解的人，美国政府级别的垃圾，太棒了这肯定能让我们重回巅峰。所以他这个小话说的是凉飕飕的这个嘴还是真毒。这个梗它的妙处就在于他点出了一个非常实际的痛点。 COBOL 是一个暴露年龄的这个编程语言。如果你张嘴就来 COBOL Fortran 你就瞬间就暴露了你这个深藏功与名的技术岁月，是吧？再问你年龄那就得问您高寿是吧？这种古老但是依然在政府和金融机构大型的关键系统里边还在运行的编程语言，
它是很多大型系统的基石啊，它的年龄可能都超过我的年龄了啊。那如果政府部门连维护和理解这些现行的而且比较重要的这个 COBOL 系统都显得力不从心或者缺乏兴趣，那么他们又凭什么来成功的采纳或者实施这种高度复杂、快速发展而且充满不确定性的这种 AI 技术呢？所以他说 US government grade slop， 美国政府级别的垃圾。所以就对美国政府啊项目效率低下、官僚主义、资源浪费的这种辛辣的讽刺啊。当然还有说什么呢 ？Surely this will put us back on the top。那这是反话啊，把我们对于这种他认为啊本末倒置的这种做法的不信任啊，就暗指啊政府他忽视了对现有关键性问题的这种维护和现代化。急于呢追逐时尚、高风险的新技术，结果最终可能会浪费资源，以及暴露出更深层次的无能。这和新闻中提到的 AI.gov 网站链接一度失效啊，以及 GitHub 页面啊这个404错误这些细节是不谋而合的，就加剧了我们对于这种政府技术能力的怀疑。还有网友叫 Brian Totosky， 他还提出了一个关键的质疑。他说呀 ，analysis for what？ 你分析是为了什么呢？他要求政府啊必须明确 AI 要解决的具体问题是什么，而不是泛泛而谈说加速政府创新，是吧？这个也反映了呢政府啊就是公众对政府项目它缺乏明确的目标和执行方案的这种普遍担忧。那当然了，对经济的影响是最普遍的啊。那么最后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梗啊，就涉及到了更深层次的这种社会经济矛盾的评论。这个网友叫 Ariel 啊，他说什么呢？他说呀 ，A kind of fantastic the guys who say they want factory jobs back because good for the economy are the same who want to subsidize the economy with AI, like if it never actually was about the economy。就是那些声称工厂工作回归的人啊，促进经济的人，竟然想用 AI 来熊彼得化经济的同一批人，好像就从来不是为了经济。说起来比较绕口啊，这要理解这个评论呢，它还是有点内涵的呀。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它里边有2个重要的概念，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 want factory jobs back， 就是董王的那个制造业回归啊，认为制造业工作的流失损害了经济和工人阶级，是吧？因此主张通过政策或者其他手段让这些工作回归。这往往呢是和保护主义啊、反对全球化呀，以及强调传统产业有关。代表着什么呢？对蓝领就业的这个维护。而subsidize the economy with AI， 就是他是引用了经济学家叫约瑟夫·熊彼特的创造性破坏，就是 creative destruction 这个理论。这个理论认为啊，资本主义呢，它本质是一种动态过程啊，通过不断的创新，旧的技术、产业、商业模式会被新的这种形式所取代。你比如说推动经济的持续增长，把 AI 这个熊彼特化的经济意味着 AI 会通过自动化、效率提升的方式呢，彻底颠覆现有的这个产业结构和就业市场，大规模取代现有的这个工作岗位，包括大量的工厂工作。所以这个新闻里面就提到，将政府的大部分人工智能化，甚至用 AI 来编写代码和分析合同，正是这种创造性的迫害在政府部门的体现。所以这个梗它的妙处就在于几点呢？它揭示了一种矛盾和虚伪。那些嘴上说着要把工厂工作带回来的人，且在积极的推动 AI 这种会大规模的创造性破坏并可能取代人力的技术。所以这个网友评论就是说呢，好像这从来就不是为了经济。言下之意呢，就是这些人的真实动机他可能不是纯粹的为了什么整体经济基础或者工人就业，而是出于呢其他的考虑。你比如说政治姿态，是吧？什么意识形态，或者呢仅仅是希望从 AI 热潮中获得利益。这挑战了人们对于经济发展和技术进步之间这种复杂关系的理解。所以看了上面的分析就是美国政府的这个 AI 大动作和多元化的评论呢，它共同就构筑了一个，就是说或者我们看到了一个当代社会的一个缩影。这个背后呢就隐藏着一个经典的你可以说是电车难题的这种困惑比如还有更深层次的这种社会公平和技术进步之间的这种张力也好，矛盾也好。
我们面临的呢是一个类似于电车难题式的抉择啊，一边是制造业回归啊和蓝领就业的承诺，他试图维护传统的这种就业结构，另一边呢是 AI 赋能与潜在的这些公务员失业，你追求效率提升，所以这种两难呢，正是熊彼特创造性破坏理论啊在当代的这种鲜活体现。旧有的秩序的瓦解和新生事物的萌芽，伴随着这种阵痛和不确定性，这就呢，我们现在啊，整个社会或者人类又站在了一个历史的岔路口，这是一个没法逃避的变革的阶段。但是啊，把这个困境啊，如果我们说简单化啊，就或者说二元对立来思考是危险的啊。技术进步它是一个不可逆的趋势，是吧？但是它绝不可能啊是社会稳定性这种不可倒的跳跃，是吧？效率的提升啊，不该是以牺牲大部分人的福祉为代价。关键在于什么呢？我们如何确保 AI 的部署啊，能够平滑的融入现有的体系，而不是剧烈的冲击。它要求政府啊，在追求这个 AI 先进性的同时啊，必须充分意识到它对就业啊、对社会结构和民众心理的这种冲击。要求政府啊，在追求 AI 先进性的同时呢，充分意识到它对就业、社会和民众心理的这种潜在的影响。那些被 AI 取代的史山代码啊，可能就承载着这个社会运行的基石，而那些被取代的工人呢，同样也是我们社会机体的一个组成部分。所以在这儿呢，我一直有个观点啊，就是技术采纳必须具备可导性啊，就是社会的发展不应该是断崖式的这种折线，而应该是一个平滑过渡的曲线。就意味着呢，无论技术如何颠覆，是吧，都必须在现有基础上进行迭代和融合，而不是彻底推翻。即使像 COBOL 这样的被戏称为史山代码这个老旧系统，它也承载着这个社会运行的关键智能比如说金融交易政府福利发放航空管理等等。这些系统呢，虽然技术上现在可能是落后的，但是它的稳定性和功能性是经过长期验证的。所以你贸然的废弃或者彻底的重写带来的风险和成本是灾难性的。所以政府对于 AI 的资助呢，对 AI 的采纳需要像微积分那样，就是导入那个可导点一样，是吧？平滑的融入到现代体系里边，而不是剧烈的冲击。过于激进的这种 AI 部署可能在短期内会导致社会失衡，甚至引发技术这种收益更大的动荡。从这个意义上说就是太先进、太脱离实际、缺乏兼容性和这种平等过渡机制的 AI 可能不是个好事儿。所以面对这种前所未有的变革我们还是需要用智慧和同情心来构建 AI 的未来。这意味着什么呢？政府在推动 AI 的同时必须把技术创新和这种社会政策并行。首先呢，你要大力投资于人的转型，这不仅仅是说提供简单的职业培训，是吧？再培训，而是要首先呢，你要革新教育体系，培养那些适应就是未来的变化、具备计算思维和这种批判性思维的劳动力。另外呢，就是需要建立更具韧性的这种社会保障网络比如探索这个什么全民基本收入 UBI 这样的或者更灵活性的失业福利的这种保障机制，给那些在转型期面临困难的个体它提供这种安全垫，防止大规模的社会动荡。另外一个呢，就是那个网友评论的提升透明度，建立有效的这个监管机制，这个特别重要。就政府的 AI 项目必须公开透明，明确它的具体目标、风险评估和伦理准则。新闻中提到，就是说暴露的这个 GitHub 上面泄露的和404错误都证明了这种透明度的缺失和管理上的这种疏漏可能带来信任危机以及实际的风险。所以我们还是就这种政府上 AI 必须有清晰的问责机制，确保呢投入的这种资金能够这个产生实际价值，是吧？杜绝这种骗子从中渔利。所以 AI 的未来就像我们刚才看到电影图片一样，不应该像我们刚才电影里面说的那些有高科技的魔头或者这些技术精英或者政府部门它封闭决定的这个黑箱子，而是应该呢在公众监督下以公平、可解释、负责任为前提，
逐步推进的这么一个开放系统。所以最终啊 AI 呢，它的真正力量呢是赋能人类，而不是取代人类，是吧？我们其实必须确保啊，每一次的技术进步都能让整个社会整体受益，确保变革的这种可导性，让每一个人都能平稳的过渡到 AI 时代。好，这就是今天的视频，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